三刀。三刀。我一会儿碗里也点三刀吃。哎，多了12行吧？你再给我搞上点这个，这个叫米三刀。这个米三刀是带米的，带米的。对，是你自己做的。对。好吃好吃啊！你看它这个颜色做的很漂亮哈。啊，米三刀这个啊，米三刀，米三刀。咋我都说的三刀。米三刀。操你选你的。晶莹透亮的这个感觉，你看很好。啊，10块钱的就行哈。10块钱的。啊。哎呀，米三刀，回去吃。看着就馋得慌。这都是老式糕点吧？对，都是老式糕点。这是老式糕点。这个是炒糖，这个是羊角米，都一样的钱是吧？哎。这是米三刀。买的这个山东特色小吃米三刀，上面用芝麻。我就爱吃这个小米三刀，甜食的啊。有点拉丝的感觉了，好吃。它这个品质可好了。越嚼越香。小时候只有过年才能吃它这个米三刀，走亲访友都送这个米三刀，老式果子这叫。好吃。您看这里边很多70后、80后都吃过，满满的小时候的回忆。